好，那个我们继续解学这个901第六章，6.2 objective，不是啊，6.2 quality objectives and planning to achieve them，质量目标啊，以及这个 planning to achieve them 啊，就是这个计划质量目标及其实现啊，我们这么说，也不叫及其实现嘛，及其计划。这些计划，对吧？Quality objectives and planning to achieve them。所以，怎么说呢？干任何事都要有个目标，是吧？然后去计划如何去实现它啊。就像我们这个考试，有人说这个行业好呀，不好呀，说话，人嘛，隔一段时间总会有一些想法，但是呢。慢慢，我觉得随着年龄的增长呀，随着一些事情的变化，就会看淡一些事情，对吧？啊，有时候觉得啊，这个事情好像挺有劲啊，所以一般人总是喜欢看一些大事，是吧？啊，什么发生什么大事了，点下去瞅瞅，然后这几分钟没了，其实跟我没什么关系啊。6.2.1，the intent of this sub clause is to ensure that the organization establishes quality objectives and plans appropriate actions to achieve them。这个条款就是让你去建立个质量的目标啊，因为上个条款是质量方针，我们有个大概的一个方向啊，或者说有一个质量的和别人与众不同的地方。但是呢，要实现它就可以有具体的，可以我们说可以量化呀，或者可以这个测量呀，或者可以这个识别的这样的一个目标。Quality objectives should be established at relevant functions, levels, and processes as appropriate to ensure the effective deployment of the organization's strategic direction and its quality policy. For example, quality objectives might be set at an operational level for a procurement function or the design process 啊，就是这个质量目标啊，你可以在这个不同的这个层级啊，不同的功能啊，不同的过程去设置啊，某个部门你可以设置一个是吧？或者这个整个设计的过程啊，你设计一个质量的目标啊，或者说在某个某个这个层级上，比如说某个部门啊，或者某个或者甚至每个人都可以设这个质量目标，是吧？他主要讲这个咱们好理解。For ISO 19001啊，the quality objectives should 咱们看看这个对质量目标的设置啊有那些要求啊，就是 A 到 G 啊。A 是 be consistent with the quality policy。Example: when establishing the quality objectives。The organization needs to use the quality policy as an input. For example, if the organization has a statement in its quality policy to exceed its customer expectations, then it could have a quality objective that relates to on-time delivery on customer complaints. Complaints 啊，就是质量。目标要与质量方针啊一致啊，当你这个质量方针啊，比如说是要超越这个顾客的预期，那你这个质量目标上啊就应该有一个顾客关于顾客投诉啊，关于能够 on time delivery 啊及时送达的这样的一个要求啊，来去支撑你这个质量这个质量目标质量方针的实现啊，是吧？啊，就像我们这个考试一样，如果说你这个想要去快速的去和你的竞争对手啊拉开差距，所以任何事情啊就不是你和你自己在竞争，是吧？那个世界上只有你一个人，你想怎么玩怎么玩，是不是？那你不是，是吧？这个审核员考试也一样，不是就你一个人考，只你一个人考，对吧？如果只有你一个人考，你想怎么玩怎么玩啊，问题是十几万人在考，所以你如何去和别人拉开差距啊，你肯定要设立一个你自己的考试啊，或者这个复习的这样一个方针，对吧？就要考得快一些，跑得比别人快一些。还是那句话，你是一体系，别人也一体系，别人机构凭什么用你，对吧？啊，老说机构坏呀坏呀，
你得有价值，是不是？你有价值，自然就别人会用你。你没有价值，别人用你个啥呀？对不对？这道理很浅显。我们的痛苦往往在于说我们没什么价值啊，这是我们的痛苦的地方。B, the measurable, for example, by specifying a period of time or defined quality that needed to be achieved. The quality objective can be measurable by using not only quantitative measures, but also qualitative ones.Example, performance relevance for assurance 啊 service， 这个质量目标啊，一定要可以 measurable 啊，可衡量啊，可测量。这个测量呢，有两种方法，一种就是定量的方法，一种定性的方法。这个定量方法好理解是吧？满意度达到多少多少。这个定性方法就好呀坏呀是吧？或者说他这个举例说。Performance levels for service 啊，就是这个服务的一个performance levels 啊，它就把它分成比如服务好与不好是吧？客户的认为的好与不好是吧？它所以说这个目标可以定量，也可以定性啊。C address applicable requirements 啊，一定要去 address 这个 ADDRESS 啊，在这个标准里边出现了好多次啊 address 这个。address 的翻译啊，我觉得目前没有一个特别好的中文对的词啊，有的确实没有。address applicable requirements 啊，其实就是它你看 applicable requirements 啊，适用的这个要求啊 ，address 其实就是对这些要求你要去不断的去去解决它们是吧 ？address 更多就是你要应对它，解决它，这样其实翻译成应对啊，应对好可能好一些。D to be relevant to conformity of products and services and enhance the customer satisfaction. For example, specifying functionality or performance needs for products such as on time and in full 啥意思 on defining a service level agreement.D 的意思就是你要和这个产品或者服务的符合性啊 ，conformity 啊要一致啊，并且能够提升客户的满意度，是吧？其实我们质量管理体系啊一直强调的就是提升客户的这个满意度啊，要让客户满意。因为这个质量啊，质量的定义就是客户能够感知到的啊，你这个产品或者服务所具有的特质啊，客户感受不到的，客户感受不到的啊，这个其实。这个定义也有问题，你说啥叫客户感受不到的，也不好说是吧？所以大家也不要说一定要去死抠这一个定义啊，就是专家说的也不一定对，或者专家说的有他的一个理解，就是你大概反正因为管理学的东西或者产品上一些东西，有时候也很难说的那么清楚啊，难说那么清楚。刚才咱们说这个 on time and in full， on time and in full 啥意思？on-time and in-full 啊，我一会儿查查这个 on-time and in-full 啥意思。E, be monitored and on reviewed for process being made in achieving a quality objective. This could be carried out through any suitable means, including process reports, customer feedback, or management reviews. 对于这个质量管理目标啊，有定期的去把他们去监视啊，看他完成没完成啊，不能等到最后一年了，一看也没完成，所以有时候也制定一个全年的目标呀、什么半年的目标啊、月度的目标啊，对吧？像我们就制定可能每天的一个复习的方案，今天的自己有没有完成，对吧？每天我要去做的事情。Be communicated as necessary. The organization should communicate its quality objectives throughout the organization.And to interested parties as necessary. For example, through meetings to inform relevant persons of the quality objectives related to their activities, or notifying manufacturing
persons but expected reduction of scrap on specifying in writing to an outsourced service provider its quality objectives related to on-time delivery of service. Outsource 就是管理目标啊，需要去和利益的相关方、利益相关方去沟通啊，比如你要和这个你自己的这个组织呀、是吧？组织内部人要去沟通，你和这外部工方要去沟通，这个咱们好理解。但是有时候啊，就是人吧，怎么说呢？因为沟通需要成本，是吧？你说你愿不愿意说，你有没有精力说这个问题，是吧？你说了，人家愿不愿意听，人家想不想听，是吧？人家听了之后呢，想不想和你达成一致，是吧？这都是问题。所以任何事情啊，就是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都难。做起来都难。虽然说这个事情，你认为的或者它确实是不是，比如说你认为的，往往也不一定是最后的正确的路子。但是说，其实不管是一个人啊，或者这个企业啊，它一定要具备这种咱们所谓的屡败屡战的这样的一个斗志，是吧？其实大的企业，它也是在一次一次的失败中，它才能存活下来。哪有说谁做一个事情就做对了，是吧？不可能。大企业之所以大了，是他失败的次数更多了，是吧？啊，他总结出来的哦，这些路都不能走，我只能走这条，对吧？其实我有时候也跟我们学员说，就说你在这个考试的过程中啊，就是你没遇到的坑啊，我都替你遇到了；你没踩过的，我都替你踩了，对吧？就这个道理。所以人和人的区别啊，企业和企业区别，无外乎在于说你，就是咱们说，一是要有想法，二是要去行动啊，三是要有方法。G, be updated as appropriate. 啊，能懂吧 ？Updated as appropriate. Potential or actual changes that can impact on the ability to achieve quality objectives need to be considered and action taken as necessary to ensure new issues or requirements addressed， 要去更新啊，适当的去更新，在必要的时候啊，所以质量管理的目标啊，也不说一定要更新啊，但是适当要去。但是企业呢，往往说的话，大部分的企业，这些都是形同虚设啊，所以，所以说大部分企业不成功原因是，大部分企业你搞这个事情啊，也没去把它当回事的干，那成功才怪。Quality objectives should be shared and measured using suitable techniques such as SMART, i.e. example, setting quality objectives that are specific, measurable, achievable, relevant, and time bound. SMART 原则嘛，制定目标 SMART 原则要具体啊，要可以测量啊，都可以达到啊，并且和你的这个相关，和你的质量方针啊，组织的发展相一致啊 ，and time bound 啊，要有这个实现。比方说搞了这个质量目标100年 ，balanced scorecard 啊，平衡积分杆 ，dashboard 是啥玩意儿 ？Quality objectives should be updated or added to as necessary to reflect any change implemented 啊，反映你的这个管理体系啊，什么这些的变化。When setting quality objectives, the organization should also take into consideration factors such as each current capabilities and constraints, customer feedback and other market issues. 制定管理目标的时候啊，你要去考虑到啊，就是一些影响因素啊，现在你的capability and constraints， 你的一些这个能力啊，你的限制啊，看看他举了个 example 吧。At the service delivery customer interface on at the production line, quality objectives can be very simple and direct。他只举了一些例子。A transport organization running a bus service might set an objective for a percentage of the
buses that will run to the scheduled timetable within set limits。嗯，就像你这些公交公司啊，是吧？那你设的目标，嗯，终点率啊，这样的高铁呀、啊，航空公司是吧？要终点到达的这个可以设定这样目标。At a production location, the objective output power within maximum acceptable reject level can be set。对，流水线啊，设置一个就是，可以最大可以接受的这样一个值吧，是吧？你不能说这个次品率，你百个出来一百个都不合格，是吧？你肯定有个最大值。In a hairdressing salon 啊，这个理发店 ，for a time when all available staff are busy, one person can be assigned to greet new customers. The objective here might be that customers entering the shop are to be welcomed within 1 minute.And their requirements determined。所以这理发店啊，就是如果大家都忙的时候啊，你要去分配一个人去做迎宾的工作，是吧？啊 ，Your organization needs to maintain documented information or quality objectives. Example of where an organization can choose to maintain documented information include, but are not limited to, business plans, balanced scorecard, dashboard, internet and communication board 啊，就是你这个组织要设定文件化的这样一个信息的质量目标，至少不能说啊我都记在脑子里头啊，有的东西可以记在脑子里头，有的呢你写下它来，是吧？你比如我们说这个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就把它写下来啊，大家每天看到的这个都是一次过五科，一次过五科。这样就有利于我们去实现目标，目标要清晰具体，你确能看，天天看得到。然后把下边的6.2.2也学完得了啊。The intent of this subclause is to plan actions in order for an organization to achieve its quality objectives。这个小条款的目的啊，就是去要让你具备实现目标啊，去制定一些计划。For ISO 9001, the organization should.应该做什么事情啊 ？Is determining the actions that need to be implemented to achieve its quality objectives。决定实现质量目标所需的啊一些行动行为啊，这个我们往往在审核实践中根本，目标都定的都不是真实的，那你怎么会考虑这个问题 ？B ensure sufficient resources are made available， 确保。适当资源，就跟这个考试复习一样，你必须要保证时间的一个投入。C. Determine who is responsible for achieving specific quality objectives. This can be a team or department rather than single individual. 来确定说谁来去啊承担这个责任啊，不同的责任，这个也好理解，就是确定目标之后啊，对吧？就是这个。人员的分配啊，资源的分配啊，这些都很正常。D. Decided when an action will be completed. Completed. 来确定啊，一个活动啊 ，action 啊，一个行动啊，什么时候去做这个事情是吧 ？Decide how the results will be evaluated. 跟考试一样，你要确定每天要去做什么，要怎么做啊？当然是你来做呀，是吧？那你是我的学员的话，有些工作是我来做，对吧？然后 decide how the result will be evaluated， 你不要等到最后考试啊再去这个评估，是吧？啊，每天要去评估自己这个时间有没有达到，是吧？复习时间啊，这个复习效果有没有像想象那个样子？那 evaluation of results on achievingspecified quality objectives can be part of management review. Performance appraisers are done through other means, such as project management with proposed completion dates, KPIs, or ongoing review or feedback meetings.
对这个质量目标啊，实现结果的评估呀，可以是这个管理评审的一部分啊，管理评审的一部分，也可以这个 performance appraisers 啊，表就对这个你的这个绩效的一些啊考评考核啊，可以通过这个项目管理啊，项目管理的方式啊，去考评他们，也可以通过 KPI 呀，持续的这个一些叫 feedback meeting 啊，反馈会议的一些评审啊，所以这个呢就是这个管理目标及其的实现啊。6.3是 planning of changes 啊，任何事情我们都知道啥叫风险的思维啊，风险思维就是什么都是不可。不是说不可预测吧，有些你可以预测，但是预测肯定是基于过去的一些概率啊，一些过去的经验啊，过去的一些判断，所以一定会有一些这个变化啊，变化是正常的，不变是不正常，是吧？就像今天我在录这个视频啊，明天我录不录下一个视频也不好说，但大概率会录，是吧？因为我们这个可能要还没学完，明天把6.3录了，那我们开始学第七章啊，就 support 翻译成这个。支持啊，support 支持，7890，也快是吧？一点点的就调整下来了。所以呢，今天呢，主要是我们去学习这个质量目标。质量目标含这句话没几个人能搞明白，我也搞得不是太明白。很复杂，你想一个管理体系搞了30几年，它多少有点货，是不是？所以不是像想那么简单。反正吧，省个人能搞明白这些东西，就自己开公司自己搞不就完了嘛，是吧？还天天教别人这怎么做管理，是不是？咱们所谓的管理体系，不也是教别人做管理吗？你想省个人能搞明白，那自己开公司试试干，对吧？省个人都没个水平，还是句话，就是混日子。我说的比较直白点。所以呢，也不要希冀这个省个人多么牛啊，不可能的，没那个水平。好吧，大概，就这个情况啊，所以我们直接就是每天把6.3搞完，别的也没什么啊，还是那句话啊，课程继续招生，我们结束今天啊。啊，那个好久也没有更新这个招生的这个视频了，所以那个，今天也做一下更新，因为我记得从上回考试出了成绩之后，我也没有时间更新啊。今天正好有点时间跟大家去聊一聊我们这个课程嘛。我们的课程啊，经历了大概是3次4次吧，4次这样的改版啊，或者说改进，所以我们课程是不断的在 PDCA 循环啊，不断的在这个风险管理的基础上啊，不断的在这个过程管控的这个基础上，我们不断的在发展，不断进步啊。我也说啊，这个课程目前发展到现在啊，就是当然这次考试我们应该用的是第4代的课程体系，但是我计划从那个。下次啊，就12月份考试这次啊，就把它全面的再转移到这个第5代的一个课程平台上。当然这并不是说一个数字的改变啊，这不是啊。如果这样的话，那就太简单了，那我就8、9、10、11、12的，就像小学生读数一样读就完了嘛，是吧？不是那样吧？我们第5代的课程啊是这样的，我再给大家去回顾一下第1代到第5代的升级的过程啊。第一代的课程啊，就是现在大家就是这些老师都在用的课程啊，就像教小学生一样，是吧？我给大家过一下标准，是吧？再拎一些这个题出来，再给你讲，反正讲的也不会，听的也会明白，反正糊弄就过了，是吧？时间就是这样啊，这第一代的课程。那么第二代的课程就是我们最早用的方法，就是把管理体系的一些思维思想，我们把它应用到了这个课程中去啊，把管理体系里最重要的过程思维的一些。管控的一些方法用到了这个，课程的这个整个的进度中去啊，当然效果也非常好。那么第三代的课程啊，我们其实就是把项目管理啊，因为在做第二代的课程时候啊，我就提出了说要一次过五科啊，一次过五科这样的一个说法啊，包括我们课程也是这样的目标。那么第二代的课程啊，还没有特别明确的提出说我们要非常高效的过啊，我们当时只是提出我们要过啊，要过。但是在第三代的课程里边，我们就非常明确的提出，我们要高效啊，要速度快啊，效率高，对吧？要花的复习时间短，所以我们就把这个项目管理的一些思维、一些方法啊，就又引入到了我们这个课程中去啊。这是第
第三代的课程。那么从这次考试，我们全面的用第四代的课程啊。所谓第四代课程，就是我们把课程，因为我们现在只招收一次考五科的学员啊，所以相当于我们就把这个五科的学习内容啊，五科的知识啊，就把它融合在一个课里讲，是吧？啊，就这，比如说这一个小时，可能我在讲这个合格评定的时候，我要把一些标准的一些思想啊，把一些管理体系的思想，把一些审核的事情啊，都讲进来了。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五科其实有好多相通的地方啊，包括考试的题目都有好多相似的地方，或者说在这个科目里考，在别的科目也考啊，所以这样的作用最大的好处就是，课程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帮你更大的节约时间嘛，你没有必要说重复的东西，没有必要就重复来重复去了，是吧？重点的东西我们就多去强调，是吧？就是概念。所以这次考试我们觉得，就是2024年8月份啊，8月份这次考试，我们全面的在这个第四代的平台上去运行这个课程。那么为什么现在我们叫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其实我的计划是在下次嘛，12月份的课程里，我们再把一些可持续的一些思想啊，因为我也在不断的学习。如果你发现一个老师他没什么新东西，是吧？就是每回还是这点玩意儿啊，就不用跟他学了，是吧？因为肯定落后了嘛。所谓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啊，就是在我的理解，就是确实我也发现啊，就是包括我们的学员也有，包括大多数的现在在从业的审核，因为我现在在做审核员嘛，啊，好多人就是考过了考试，做了审核员，基本就躺平了，也缺乏这种学习的动力，或者说，再继续前进的这样的想法，所以我们采取可持续的一次过五科的课程，更多是要在这个过程中啊，就带领大家或者和大家一起。把我们的职业生涯，把我们的整个的审核员的这个道路啊，让它越走越宽啊。因为有些人也说啊，我考过了试，好像还是找不到机构，怎么样是吧？就是充满了悲观啊。当然我不是说这种悲观不正常，因为每个人总会遇到这样那样的事情，在人生的某个阶段是吧？这是正常的，我们要理解。每个人不可能谁都是一路高歌是吧？一帆风顺那不可能有这样的。事实上也不可能存在这样的事情啊，所以总会在人生的某些阶段遇到挫折，遇到一些挫败感是吧？但是我们遇到挫折、遇到挫败感，不是说停滞不前，也不是怨天尤人是吧？也不是把责任推到别人身上啊。当然有些问题确实是别人造成是吧？但是解决问题还是靠我们自己，因为别人没有义务，也没有，有的是没有义务，有的是没有能力，有的是没有想法，有的故意不帮你解决，是不是？啊，想看你笑话啊，什么样人都有啊，当然也有做好人，但好人不正常是吧？我认为这个世界上就不应该存在好人是吧？因为好人的付出他要有回报是吧？他没有回报有什么意义是吧？啊，就这个道理啊。所以我们第五代的课程，会把这个可持续的这种思维思想就把它贯穿进去。当然这是我们因为在要去用第四代的平台再去运行这个课程。但是我们也会把这些可持续的一些思想啊，慢慢融到我们课程啊，有新东西我们就拿来就用嘛，你也不一定非要去等到下一代课程就完全再去切换是吧？我们一点点先把思想渗透进来，所以这也是我做这个第五代课程这样的一个想法，大概就是这个思路啊。所以还是那句话，我认为说只要说首先你要有个想法，只要这个想法你非常的高远，其他的事情都是比较简单啊。如果你只是讲的啊，我这次考个一科两科是吧就行了。或者我这次考个三科四科就行了，或者我这次过五科就行了，或者我这次快速过五科就行了。这样的话，你永远是走在别人的后头，走在别人的后头就意味着被淘汰，就意味着落后啊，落后就意味着挨打，就这么简单的道理啊。这个社会就这么残酷，或者这就是社会的本质嘛，也谈不上残酷，优胜劣汰嘛，是吧？我们学过达尔文的进化论嘛，那不符合这个，不满足这个社会所要求的这些需求就被淘汰嘛，很正常啊。就大家也一样，我也一样，对不对？所以我们课程要不断的去改进，不断的去提升，不断把一些最新的思维思想可以用到我们课程中去啊，就是这样的道理。还是这句话吧，就是成年人我也知道啊，没有办法去教育，只能去选择啊，所以我们是选择一些志同道合的学员是吧？我们一起前进啊，就这个道理。我们只招收啊，因为从第四从这次考试啊，从这个2024年第二次考试，我们只招收了。一次考五科的学员，所以如果说有一次想要过五科这样的想法啊，那你就报名我们的课程啊。如果你只是考一科两科，那就不要来找我啊。我们没有单科的课程，毕竟我们课程只有在线的课程啊。当然在线课程是有录播回放，但是我们不卖录像，